这是一种很少人知道的说话技巧。不管你遇到谁，如果你会运用相克的人格说话术，你很容易就会让对方对你产生兴趣。了解 DISC 人格特质分析，搞好任何人际关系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阿维，好久没聊人格特质分析了。如果你是老观众，应该都看过 MBTI 五大人格、九型人格等这一系列的人格特质分析吧。这集人格特质分析有一点点的不一样，除了了解人格特质外，还可以实际运用当中的人际沟通技巧。接下来我们就来聊聊 DISC 人格特质分析。什么是 DISC？ 你和对方是属于哪一类型？如何使用相克沟通技巧？感兴趣的话就看到最后咯。如果你是第一次发现这个频道，也喜欢心理学及生活知识分享，欢迎订阅或加入会员。好了的话，我们开始吧。所谓 DISC 是由四个人格类型的第一个字母组成的。 D Dominos 为掌控型， I Influence 为影响型， S Steadiness 为稳健型，和 Conscientious 为尽责型。DISC 的理论最早是由美国心理学家威廉·莫尔顿·马斯顿在1928年出版的《常人之情绪》一书中首次提出的概念。他在研究中发现，人们对所处在的情绪反应会通过四种主要的行为模式进行，分别是 Dominance 支配、 Inducement 引诱、 Submission 屈从和 Compliance 服从。这个是 DISC 的理论基础，后来再由其他学者进一步研究与发展成现在的 DISC 人格特质分析。DISC 认为有两个维度反映了基本的人性，垂直维度为环境的适应程度，最高为活力闯荡，最低为思虑周密。上半部分的人格往往会认为自己比环境强大，所以他们会努力改变周围环境。下半部分的人格往往觉得自己不如环境强大，因此倾向于适应于目前环境。水平维度为质疑认同程度，最左侧为怀疑态度，最右侧为接受态度。因此在左半部的人格本能的拒绝相信和接受他人的观点，右半部的人格偏向于选择相信他人，认为他人对自己是有利的。在日常生活中，人人都同时拥有这四种性格，但在大部分时间里将会有一个类型作为主导。比如阿蔡测试后，主导人格为 S 稳健型，然而阿蔡仍然也有 D 支配型、 I 影响型和 C 尽责型，不同人有不同的比例。目前主流的 DISC 主要运用在职场上，但我认为任何人际关系都是通用的。想要说话打动任何人，可以运用 DISC 相克人格的说话方式对待他们。而在此之前，我们要先了解 DISC 个别的人格分析。首先是 D 全名 Dominus， 中文为掌控型，是活力闯荡和多疑的结合。以 D 主导的人，其特点是强调目标性，他们注重于结果，不喜欢冗长的泛泛之谈，因此他们往往说话直接，直言不讳地表达个人看法。他们也超级有自信和干劲十足，在人际关系上爱管人，喜欢为别人做主，虽然这样能帮助别人做选择，但也容易让人有强迫感。在工作上，他们讲究务实和效率，决定了就迅速行动，由于过于强调结果，最容易忽视细节。以 D 主导的人内心的恐惧是害怕被视为脆弱和无能力，同时也担心自己被他人利用，因此很容易怀疑和质疑他人。你也许会在他们口中听到的两句话，如果不是为了赢而玩的话，那么玩的意义在哪里呢？我一直都有能力说不，这就是我自己掌握命运的方式。然而你也会在以下标签中找到他们：开发者、成果导向、励志和创意。第一是以目标性为主导的人格。I 全名为 Influence， 中文为影响型，是活力闯荡和善于接受的结合。以 I 主导的人强调的是社交性，他们注重社会认可、团体和人与人之间的关系。在人际关系上，他们倾向于言论自由和民主，喜欢与人协作，乐观和热情表达，利用影响力和说服他人，但容易感情用事、情绪化。在工作上，他们总是会有新主意，富有想象力和创意是他们的强项，但过于天真和长不大的性格很容易出现不切实际和吹牛的话。以 I 主导的人内心的恐惧是失去影响力，没有得到认同，他们生怕被他人拒绝和忽视。他们抱持的理念的话有：快乐的人会使他人也快乐，你越多的赞美和庆祝你的生活，生活中就会有更多值得庆祝的事物。
你也会在以下标签中找到他们：发起人、劝说者、顾问、评估者。I 是以社交性为主导的人格。S 全名 Steadiness， 中文为稳健型，是考虑周到和善于接受的结合。以 S 主导的人强调的是稳定性，他们比较喜欢冷静从容，不喜欢匆匆忙忙的事情。在人际关系上，他们平和有耐心，注重真诚待人。反过来说，他们不善于表现自己，只能适应于熟悉的环境。在工作上奉行中庸之道，按部就班地做好任务，认为持之以恒就好了，所以很被动，得过且过。以 S 主导的人内心的恐惧是突然发生改变，失去现有稳定的状态，同时也常常担心冒犯他人，甚至让别人失望。他们抱持的理念的话有：智慧的不变标志是在平凡中看到奇迹，我喜欢对我忠诚的人，而且我也喜欢保持忠诚。你也会在以下标签中找到他们：专家、成就者、代理商、调查员。 S 是以稳定主导的人格。 C 全名 Conscientious， 中文为尽责型，是考虑周到和多余的结合。以 C 主导的人强调的是逻辑性，因此他们处理事情非常有系统、细腻和擅长分析。在人际关系上，想要寻找理想的伙伴，但另一方面又非常谨慎交友，追求专业与完美主义的性格，不能忍受别人的工作表现不好，所以其他人格会认为他们不好相处。在工作上优先确保稳定性和事先假设，对细节的要求很高，通常拥有专业的知识和能力，能产出高品质的工作，但注重品质和细节让他们优柔寡断，花更长的时间。以 C 主导的人内心的恐惧是自己被批评和指出错误，也生怕自己有强烈的情感表露出来。他们抱着的理念的话有：做一件事情正确比解释为什么做错了要花更少的时间，忽略那些反对者，真正的唯一选择是低下头专注于工作。你会在以下标签中找到他们：客观思考者、完美主义者、实践者。 C 是以逻辑性主导的人格。我在查找资料时发现有一个还蛮准确测试 DISC 的方法。假设有一天你家里的灯泡坏了，你直觉哪个答案比较符合你？A. 大喊大叫，灯泡坏了谁来修？ B. 会事先未雨绸缪，在出现征兆前就提前修了。 C. 不用着急，相信自然会有人修。 D. 马上去修。选择 A 表示 I 为主导，选择 B C 为主导，选择 C S 为主导，选择 D D 为主导。如果你有多个选项，就以哪个优先为顺序，也能看出你主导人格和副导人格。如果你认为灯泡坏了比较难想象，也可以把灯泡换成另外一个事物，但要符合三点：是突发状况且自己有能力应付，是公共事务且关系到自己，并非自己单独指责。不过以上只是简单的测试，真正的大家还是自己网上搜索一下吧。所谓利用相克人格说话术，就是当你在对待不同人格的时候，运用他喜欢的说话方式，就能把对方克制住了。如果运用得当，任何人都会喜欢和你说话哦。首先对待低主导的人，低主导的人目标性很强，因此当你发现他是低主导人格时，注意三个要点。第一，先给他结果概述，然后再讲每个部分的重点，比如把大的内容范围缩小，用一句来说明。第二，比起细节过程，他们更关注在解决方法，如果你早已想好解决方案，他们绝对会对你刮目相看。第三，保持简洁，千万不要重复，同样的话说一遍就好，因为他们不需要解释。总体来说，要让 D 对你有好感，就要给他留下高效率和效能的印象。第二，对待 I 主导的人， I 主导的人倾向社交性，因此当你发现他是 I 主导人格时，第一，话题有趣是吸引他的不二法宝，比如你可以分享你的经验、生活趣事。第二，让他有时间提问和自我交谈，聊天不是单方面输出，他们也喜欢表达想法，给他们机会说，尽量不要打断他们。第三，比起多多的赘述，正面的体验更好，给予足够认可和回馈，他们喜欢那些提供舞台给他们展现的人。总体来说，要让 I 对你好感，就是让他感受好且有趣。第三，对待 S 主导的人，
S 主导的人喜欢稳定性，因此当你发现他是 S 主导人格时，第一，沟通要有礼貌和不压迫的感觉，避免出现对抗的争执，可以花时间提供澄清，能让他们重拾安全感。第二，和他们谈话要个性化及和蔼可亲，为他们量身定制的话题，表达你对他们的感兴趣，对他们的期望。第三，帮助他们拒绝。S 主导的人格追求平稳，因此容易妥协，如果有人能帮助他拒绝，他也会很开心。总体来说，要让 S 对你好感，要以安全感和细水长流的关系经营。第四，对待 C 主导的人。C 主导的人喜欢逻辑性，因此当你发现他是 C 主导人格时，第一，讲话要注意事实和专业，尽量少绕一些不切实际的空话，可以往专业和有品质的方向去讲。第二，减少对他们讲过于感性的话，他们不需要鼓舞士气的谈话或情绪化的语言，请直接用数据说话。第三，给予安全距离和单独空间，适时的独处是他们处理好人际关系的方式，需要给他们一些时间单独消化。总体来说，要让 C 对你有好感，你要表现得和他一样有品味和谨慎。等等，先别急着关掉，这里还有三个上期有趣的留言可以看哦，有可能你就被选中。如果觉得这期对你有帮助的话，可以利用下方的超级感谢小额支持创作，离开前简单的点赞或留言都能提升我们制作影片的动力。按下订阅小铃铛，下集有新的影片就会通知你哦。我是阿威，感谢观看，下集见。